Hello，大家好，我是宋定祥。那今天一样介绍这个劳动诉讼程序特别法哦。那一样要继续介绍这个劳动诉讼所遭受的批评。那今天的题目主要是这个所谓当事人合意解决纷争的机制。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是像说，像我们民事诉讼法上有所规定所谓的诉讼上和解或者调解这样的一个纷争解决机制。其实就是我们这边所谓的当事人间当事人合意解决纷争的这个机制。那相关的批评指说，那这样的机制啊，我们在诉讼前或是诉讼中应该可以强化。也就是说，在现有的制度下，诉讼前或者诉讼中的当事人合意解决纷争机制，其实是比较薄弱的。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强化的需求呢？那有人则指出说，这个劳动法的法规啊，包含法律、法规命令、司法裁判以及行政解释，那它的做成往往虽然有可能保护劳工或是保有雇主的弹性这样的一个美意，但其实呢，往往未能贴近劳资关系或劳动场所这个实情，或是无法发挥预期的效用。也就是说，可能劳方跟资方都觉得这样的规范有问题，不是他们理想的规范，觉得碍手碍脚，不好用。所以呢，有论者呢就进一步指出，我们应该特别强调当事人自主建立规范，并且自主解决争议的这样一个机制，或者这样的可能性。也就是说啊，我们应该建立一个制度，这个制度呢是可以让劳雇双方他可以自主建立合适的规范，也就是说，自主的规范，自己的规范，自己制定，自己的纷争自己解决。那这样啊，劳雇双方这样的当事人基于程序处分权所自行设下的当事人间的规范，当事人自然而然较能欣然的接受，而且愿意自动履行。有可能这样的一个合意解决纷争机制，它不仅可以解决当前的纷争，也可以避免掉往后的这样一个纷争，并且因为当事人自动履行，也就不会有强制执行的这个问题。那听起来这么棒，但是呢，目前民事诉讼法上，也只有第403条的第一项第八款有明令说，劳资间因为雇佣关系发生争执者，应该在起诉前先经法院调解。那这样一个规定啊，其他的解释空间不大，因为是说，因为这边限于要有雇佣契约嘛。那如果是我们把它归类成劳动契约的财产契约或是委任契约呢，那或是甚至在没有发生契约的情形呢，那或是契约已经终止之后，可能有竞业禁止义务，或是泄露营业秘密等等情形呢？那这样又应该如何处理？那是不是在这一条的适用范围呢？好，所以简单而言，这样其实在解释上的空间其实不大。所以啊，就有论者倡议说，那我们在立法上应该可以扩大调解前置主义的这样一个适用范围，要求凡是涉及劳资争议的案件，都应该在起诉前先经法院调解。好，听起来很好。这边必须特别注意的是说，听起来这个调解制度真的好棒棒。但其实调解这种诉讼外的纷争解决机制，它其实或者说恐怕并不是一种万灵丹。那也就是说，在问题的处理上，或是纷争解决的处理上，其实是一个巴掌拍不响，并不是只要调解制度健全就可以解决所有的纷争的。反倒是呢，我们应该同时关注这个诉讼制度的健全化，就是说，我们应该同时健全调解制度跟诉讼制度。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像沈冠宇老师所说的，调解制度它具有合理性跟非公开性的这样的特质，可能会因此增加法的不明确性，而弱化司法机关在法安定性以及法政策行政上所的扮演的一个重要角色。也就是说啊，有时候其实某一些问题，那某些涉及，特别是涉及法律争议的问题，它应该让法院在这样一个问题点上表示意见，具体行程得以拘束全国的法，
会据形成对举出当事人之间的法，以有效的消弭纷争。所以说啊，这个调解制度，因为它只具有合理性，非常公开性，它并不会影响到所谓法的解释，那反而会增加法的不明确性，那无法让这个司法机关，也就是法院，在这样一个问题上，基于这个法定性以及法政策的这个角度，那扮演一个重要解释的角色。好，所以其实无法有效的或是向后的解决相关的纷争。所以说啊，一昧的强调这个调解程序它的强化、它的前置、它的强制，其实未必一概有利于相关法制的健全化。所以呢，老师进一步指出，因为调解跟诉讼制度各有其特性以及优缺点，在大力鼓励调解制度的同时，我们也应该同时关注如何健全化诉讼制度，而使当事人呢，他可以本于考量他的程序利益以及实体利益，那自主性的选择适合其纷争处理的方式以及程序。好，那同样的是说，黄国昌老师也说，诉讼外跟诉讼上的纷争解决机制，两者之间其实是具有紧密的联动关系哦。那也就是说，虽然呢、诉讼外的纷争解决机制，它有效发挥纷争解决的这个机能的时候，那固然可以降低诉讼的这个利用的频率。也就是说，如果其实大家在劳资争议的处理上，可以有效的利用诉讼外的纷争解决机制，比如说调解，大家都可以用调解来成立这个最后的协议之后呢，那其实呢可以有效的消弭纷争的再度发生，或者纷争跑到诉讼啊，有效的可以帮法院过滤一些纷争，那所以呢，可以降低诉讼制度利用的频率。那但是呢，老师也进一步指出说，也只有在这个劳工可以借由诉讼制度来有效实现权利的时候，才能够诱使雇主更愿意在诉讼以外，以更有利的条件跟劳工达成和解。那也就是说，如果诉讼制度不健全的话，难免雇主会有，我才不要同意这种不利于我的调解结果的，反正大家大不了就是在诉讼上赌一把嘛，看你赢不，看你玩不玩的赢我，这样的一个侥幸心态。那可能劳工也只能说，好啦，对啦，我玩不过赢，玩不过你啦，我算算，我回家抱着棉被哭好了。哎，这样一个可能无奈的这个心态。好，简单来说呢，总结一下这两个老师的这个样一个见解，就说啊，这个调解制度它其实是要跟诉讼制度互相呼应。那为了要让调解制度可以有效发挥机能，其实诉讼上的健全也是必要的。譬如说，就某一个法律问题，法院有一个稳定的见解，那可能劳雇双方，譬如说雇主，在调解程序中可以预见这样的一个问题，在就算进入诉讼，也不会做成一个更有利的，对他更有利的处理的话，那这样雇主就会更愿意在调解程序中以一个更有利的条件跟劳工达成和解，互相退让达成和解。所以啊，这个就是指说，诉讼制度的健全其实有利于调解制度的进行。那从而也只有这样的调解制度，也只有这样健全的诉讼制度，可以让调解制度真正的发挥纷争解决的机能。那真正的可以降低诉讼制度后者，可以真正可以降低诉讼制度被利用的频率。否则，大家可能就像刚刚提到的这样雇主的侥幸心态，那不愿意成立调解。好，最后呢，黄商老师就这个赋予劳工在使用诉讼制度方面上更进一步的保护言，他认为应该将重点摆在降低劳工踏入法院大门的这个障碍，使得劳工更有能力与意愿
接近使用法院，最基本可以采取的措施就是裁判费用的减免咯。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题目有提到的部分咯。好，今天的讲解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大家下次再见，拜拜。